物件啦？这啥物物件啦？有用过无啊？无咧。黑色轿车被远景拦查，两名嫌犯一开始假装配合，但态度越来越差。我问你，你是要怎啊？你打电话，我安了。你打电话，啥子妖婆？什么妖婆啊？都有妖婆啊？他安尼改革安尼啊？那个妖婆啊？找到疑似针筒跟毒品，警方正要进一步搜索，没想到。我没安了。你等等，进来。其中一人掩护，另一名嫌犯开了车，抛下伙伴，狂飙逃跑。林哥，林哥，林哥！警车随后跟上，还有支援警力也立刻赶到。警车熄火，熄火！警车熄火！不到500公尺就被拦下，警方持枪呵斥，全身刺青的嫌犯乖乖下车。拍，趴下！我给你拍一条纹。事件发生在台南麻豆，远警巡逻发现这辆黑色轿车行迹诡异，拦查疑似有毒品踪迹，嫌犯果然做贼心虚。快点，快点！你等等，你怎么了？你还没敢弄掉人，你还没？为车上一男一女不断拖延阻挠，不肯配合。该王姓女子趁隙阻拦远警，掩护陈姓男子驾车逃离现场。陈王二嫌均呈现1、2级毒品反应。最后，警方找到一整排针头、电子棒、秤跟吸食器，两名嫌犯都呈现毒品阳性反应，双双被依照毒品防治条例移送法办。记者赖冠章台南报道。